兄弟们，今天来修一台同行寄过来的迷你3 Pro。这个同行兄弟啊，可以说是到嘴的肉没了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情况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是一个他的客户寄给他的一台飞机，然后当时是什么情况？云台整个都掉出来了，然后好像是左后还是右后机臂断了一个。动力电机也换了一个，它都差不多快修好了。修好之后呢，给他小弟去测试这台飞机啊。为了图方便，上盖没有盖，它是用的普通遥控。普通遥控肯定要夹手机嘛，他就夹了个手机在测试。刚起飞不久，他手机电话响了，这个时候他去接电话，结果接电话的过程当中，手不小心打到了摇杆，打掉摇杆，飞机往一边一飘，撞到一个货架，撞到货架，好巧不巧呢，他就刚好就撞到了核心板的尾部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核心板它已经拆下来啊，发给我就是这样子，他自己已经拆了，他就撞到了这个核心板的尾部。这个开关键，他跟我说的是这个开关键这里也是烂掉了，然后他自己把开关键换了一个，结果换了一个之后呢，还是不行，还是开不了机。因为他自己也会修嘛，大部分他都会修，然后自己仔细看了一遍，发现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啊，这个芯片，这是一个玻璃芯片啊，刚好它又是个玻璃芯片裂开了，右上角明显缺了一个角啊，等于是这个芯片被撞碎了啊。然后呢，他也想尝试换这个芯片了，结果他把这个芯片拆下来之后，一发现这个芯片的引脚非常的密，引脚非常多。然后他说他手上没有钢网，就算有钢网，他也不是太敢换，因为这个芯片啊，这个脚位太密了，如果手不稳的，容易连吸，开机就会短路的。所以的话，他就求助到我这边，想让我帮他修一下这个核心板，看一下能不能让它起死回生。先不着急换这个芯片啊，先观察一下整个核心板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啊，一次把问题查清楚。揭开啊，反面这个地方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，这个位置其实这个板层是裂开了，受到撞击裂开的。稍微看了一下啊，这个地方基本上是接地的部位，没有什么线路从底下走过去，这是个好消息啊。如果说底下有线路，那就麻烦了，那还要刮骨疗伤。那现在看来应该这个地方问题不大。再看一下别的地方，像遇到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先怎么修？肉眼先观察，不要着急动手，看一下其他地方有没有异常的啊，比如整个板子有没有形变，问题不大。揭开这个屏蔽罩子看一下，主要是看 CPU 跟智库嘛，看有没有被动过。搞维修的一眼就看得出来啊，是不是被动过？智库没有动过啊，很明显没有被动过。CPU 也没有被动过啊，原厂的封胶都在。特别要注意，像这种受过撞击的，都是要把这个芯片 CPU 啊 H6 CPU 擦干净，来看一下它的玻璃面，看有没有裂开。如果说它的玻璃面有裂开，那这个就没有维修的意义了。这个步骤必不可少，你别修到最后，结果发现 CPU 的玻璃面是裂开的，那就浪费时间了。擦干净看一下啊，看有没有裂开。没有裂开，也没有变形，原厂的黑胶都还在，说明 CPU 跟智库都没有被动过啊。好，第一步呢是观察，那第二步是干嘛？测量，拿出万用表来测量一下它几个供电的对地阻值，看有没有明显短路的地方。测对地阻值的话是打到2极管档啊，2极管档，红表笔接地啊，任何一个螺丝孔都是地，黑表笔去量，看一下啊，先量一下这个芯片破的地方，而且也被它重新拆了又装过，特别测量这里有个大电感，测一下，看有没有短路，400多啊，没有短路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大电容，也可以测一下，电容的话一边接地啊，一边是有阻值的 ，OK， 没问题。这边也有一个电感。没问题，反面也测一下，这边是主供电啊，也测一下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这边是接地，没问题啊，没问题，基本上是 OK 的啊。它还有一个单板开机的测试点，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一边是接地，这一边是单板开机要焊接线的地方，看一下这里有没有短路，没有，都没有短路的话呢，那我们就可以动手了。
首先这个芯片啊，这个芯片跟大家说一下，它这种是属于一种玻璃材质的芯片，非常的小，而且又很薄，操作过程当中呢要很小心。那话不多说，先把它这个坏的芯片先拆下来。这是一个什么芯片呢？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就是一个电源管理芯片。如果说它坏掉之后，整个核心板它是不工作的啊，灯都不亮的这种状态。像这种小的薄的这种芯片，我们的原则跟拆其他的小芯片一样的啊，高温快拆快装。我这里一般会选择一个380度的温度去拆，然后拆的时候我们动作尽量要快一点。风枪拿过来，用镊子一推啊，能推得动的赶紧夹下来，迅速一点。这个是它坏的芯片啊，这个芯片已经碎掉了，先把焊盘处理好。处理焊盘的话呢，先上点锡。这个底板嘛，它厚一点，耐高温。烙铁你温度开个400度左右，问题不大，但是不要在一个位置停留太久。好，一定注意看，不要碰到旁边的小元器件啊。我们先把它的底下的高温锡换成低温锡，先进行换锡处理。差不多之后呢，然后我们来处理焊盘。处理焊盘的话呢，像这个焊盘位置非常小，而且周围都是小元器件。拿出我们的这个吸吸带，拿一个尖嘴钳啊，剪一下，剪一小节下来，啊，一小节就够了。然后呢，把它这一小节给卷起来，用镊子夹着，然后再加上风枪吹。这个时候风枪的温度也是380度左右，没有问题啊。风枪边吹边用吸吸带啊，慢慢的拖啊，慢慢拖，不能大力啊。这样子，以这种方式来处理焊盘，这样的话呢比较安全，就不会碰到旁边的小元器件，也不会使焊盘掉点，这是最安全的办法。一定要把焊盘拖平，因为这个芯片的点距非常的密，如果你稍微有点高低不平，就很容易连锡了，连锡就会造成短路。好，差不多了啊，焊盘已经处理好了，拿出洗板水，把那个海绵沾那个洗板水，把这个焊盘清理干净。清理干净之后呢，到放大镜或者到显微镜底下去看一下焊盘是不是平整，有没有连锡的地方。我一般是习惯用放大镜去看啊，都平平整整啊，没有掉点，旁边也没有掉小元器件。从一个报废的板上面，这个是报废的板，上面拆一个相同的芯片下来，快拆快装，提前加点焊油。好，芯片能动了，垂下来，把垂下来的芯片呢，把它夹到这个维修夹上面来啊，也是要对它进行换锡处理。这是芯片的反面啊，大家不管是用镊子夹也好，或者是怎么去拿这个芯片也好，都是要小心翼翼，因为它就基本上相当于一块小玻璃啊，非常薄、非常脆的，哪怕是用这个夹具给它夹紧，也不能夹得太紧啊，稍微让它不动就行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芯片非常的小啊，点位非常的密。然后的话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在那个用烙铁啊给它换锡的过程当中，烙铁头啊移动的速度要快，不能说停留太久。如果说停留太久，都有可能把这个芯片给烫坏。加点焊油。烙铁的温度啊，300度左右就差不多了，不能高啊，温度绝对不能高。拿这种小的尖的烙铁头就行了，不要去拿大的。这个过程也是把高温锡换成低温锡啊。这个烙铁在上面拖的过程呢，只要换到锡就行了，不能说拿这个烙铁使劲去刮到这个芯片的面啊，不能刮呀，刮的话它有可能会掉点，或者是上面的一层漆它会掉的，会连锡的啊，达到换锡的目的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要把它的焊盘给拖平，拿出我们刚刚的小吸吸带，拿风枪边吹边拖，风枪温度要调低一点，也是300度左右，并且风速不能太高。
风速20多就可以了。用那个风枪吹这个吸气带，避免正面去吹芯片，吹吸气带，边吹边拖，把焊盘给拖平，切记不可以大力啊，不可以大力。也可以直接给吸气带上面加点焊油。海绵球啊，给它进行清洗。放大镜或者显微镜底下观察一下芯片的整个正反面，清洗一下。对这个芯片进行直吸。这个直吸呢，也不是说一定要找到100%合适的钢网才可以直吸。你可以像这种啊，它这个孔位它是规则的啊，规则排列下去的。你可以找到一个万用钢网，截取其中的一部分，对它进行直吸也是可以的。我们给底下垫一层纸巾啊。这个钢网啊，在直吸之前要看一下，要观察一下钢网，看有没有什么脏东西，它的孔有没有被堵住。如果有的话，那先要处理干净，找到合适的孔位，然后点对点，洞对洞，对整齐啊。对孔之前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锡膏拿出来，它很小啊，弄一点点就好了。用的是低温锡啊，148度的，弄一点点锡之后，不能直接往上刮，先用纸巾把它多余的水分先吸干净。对齐点位，点对点，洞对洞，用手压住两边，均匀的刮吸就可以了。刮完之后，用镊子压住两边，用这个风枪，温度300度就可以了，是低温期，开300度。风速啊，特别注意风速要低啊，如果风速太快的话，一吹它就那个里面吸球就跑出来了啊。它这个吸球也很薄也很小啊，你风速必须要低。然后啊，要小心翼翼啊，把这个芯片从这个钢网上面取下来，先这样折啊。先折，拿一个小刀片，轻轻的啊，一定是轻轻的推一推啊，撬一撬，轻轻的，慢慢的，不要着急，要不然这个芯片很容易碎掉。还要一个上锡归位的动作，因为它这是玻璃芯片。所以大家在用镊子夹它的时候，都是要轻轻夹啊，切勿大力夹，大力夹就可能会夹碎，只能轻轻夹啊。就像这样子，轻轻的300度啊，吹，正面吹，待它这个吸球全部归位，然后再拿出我们的清洁棉，反面也清洁一下，颗颗饱满、粒粒均匀的状态啊。把这个芯片拿下来，我为什么要用手拿呢？因为用手拿，手是软的，去拿的话就不会说就把它夹破啊或者干嘛啊，比较安全。所以我一般直接用手拿，手要干净了，你不能说手上很多脏东西去拿是不行的。OK 啊，先放一边。这个是我们刚刚处理好的底板。这个时候呢，风速稍微开大一点点没关系，30多吧，30多差不多。需要焊接芯片的位置进行预热。好，预热到差不多之后呢，把芯片摆放到合适的位置。这个芯片安装它分正反的啊，那大家注意看，这个芯片这里有个白色的点，这个白色的点呢就是为它的第一脚位。那么它的第一脚位要对准这个核心板上面第一脚位。那核心板的第一脚位在哪呢？它也是有一个标志的啊，大家可以注意看，那这个位置有个白色小箭头，就是第一脚位的指示位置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这个白色点要对准这个位置，它的方位就是这样子去辨别的。然后大家再注意看，它有一个芯片四周围有几个白色的方框，这里有个白色方框，这个白色方框呢是给你指明这个放置的位置，让你以这个方框为准，怎么去判断这个芯片是不是放在了中心点。所以待会儿这个芯片是不是放正了，我们以这个方框为准去看。
因为这个芯片点距角位非常密，可以说是最小吸球的芯片了。它的那个吸球比 H6 的那个吸球还要小很多的啊。把这个芯片啊摆放到这个方框正中心的位置，因为它点距密啊，点又很小，位置尽量对准。尽量给它摆放到中间位置，然后拿风枪垂直把它往下吹。风速的话呢，大约是30多啊，温度是300度，因为我换了低温吸，所以温度300度就够了。好，有个归位的动作啊就可以了。风扇呢，给它进行降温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芯片已经搞定了啊，已经对它进行了降温处理。然后我们把焊盘，把这个周围的焊油清洁一下啊，全部清洁一下。清洁完之后，拿出万用表啊，先不着急通电。拿万用表，我们先去测量一下，看有没有明显短路的地方啊。那个二极管档啊，红表笔接地，黑表笔去量。首先就是这个大电感，430啊 ，OK 的，没问题的。700多也没问题。这里还有一个。1000多没问题，反面也量一下，300多，300多，600多，500多，这也是500多啊，没问题，基本上啊问题不大，可以上电测试一下了。这个芯片就是它换下来的这个芯片啊，都缺了个角了，碎了，扔一边去，拿出它的飞机。简单的搭一下啊，先不完全装起来，简单的搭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。电条板的排线扣好，视觉排线，云台相机总成，信号线，拿出电池。激动人心的时候到了，能不能开机？兄弟们啊，猜一下啊，能不能开机的啊？看啊，亮灯了啊，应该问题不大啊，开机。又听到了我们熟悉的开机音乐啊，云台自稳没有问题，没有别的任何报错。那看到没有？我打个奖，起飞，那没问题了。好，那这台飞机就搞定了啊！感谢这位同行兄弟的信任了啊！我已经成功的把他这个飞机修复了，他本来差点要赔一块核心板的，这块核心板价值至少是1200起步啊！如果弄不好的话，他都准备要赔这块板了。感谢兄弟的信任啊！视频制作不易，希望大家一键3连，感谢。